我们的一生注定要经历很多，路上可能有朗朗的笑声，路上可能有委屈的泪水，路上懵懂的坚持着，路上茫然的取舍着，路上有成功的自信，路上有失败的警醒。每一段经历注定珍贵。生命的丰盈源于我们心的无私，生活的美好源于拥有一颗平常心。